好快啊，已经礼拜五了。刚刚看到那么多吃吃喝喝的东西，有没有想着今天要去哪里走走啊？不过给你一个建议啊，你到山上去走走，记得要带雨具，因为山上会下塞巴猴。如果你跑到溪边去钓鱼的话，要注意什么？要注意是山头顶上下了午后阵雨，溪边呢溪水就很容易暴涨咯。所以呢，你今天下午在溪边工作或者是钓鱼的朋友也要留意了。第三个，你跑到台北市来吃吃喝喝的话，也要注意啊，台北市今天也会有午后阵雨。就来看看现在的户外天气了。先注意到早上天气好，这中部以北24度，很舒服。南部现在已经在26度了，东半部地区也在24度。全台湾天气晴朗，外岛地区马祖现在是多云，金门跟澎湖现在阳光露脸。今天中午的温度啊，会比昨天还要再更热。倒是呢，户外活动记得要多喝水。可是啊，到了下午以后呢，山区的午后阵雨跟台北的午后阵雨今天可要增多了。我们就来看看卫星云图，注意到卫星云图上，当然还是来看一下珊瑚台风啦。它现在呢朝北的方向在移动，未来呢会逐渐的再转北北东，再转东北，之后就减弱消失了，对我们呢没有影响。那我们台湾上空的天气，在昨天的时候的风向已经逐渐的由东南风开始变成为偏南风了，所以呢温度状况来说，昨天就比前天还要再高。台北昨天的高温可是 32.5， 但是今天呢，今天的温度会比昨天还要再更热，因为今天上的是南风，之后呢渐渐的偏转西南风。这样要注意什么？今天要注意的是午后阵雨山区的部分开始要逐渐的增多了，还有一个就是台北市的午后阵雨昨天差一点就发起来了，天空中有乌云，可是呢后来整个热力作用还是不够，所以呢没有起来午后阵雨。但今天呢，午后阵雨在台北就有机会发生咯，所以啊你下午外出到北部来可要备着雨具了。我们来看看地面天气图，来看什么呢？来看看封面了。封面现在是在大陆的江南到接近西南地区的位置，这道封面呢会因为北方的高压而逐渐的开始推着它往东的方向移动，走的速度并不快，所以是滞留封面。那明天呢周休假期，整个风向吹的是偏西南风上来，塞巴猴现象在各地都会偏多，所以明天你出去游玩，早上好天气要防晒，下午的时候要注意西部地区的午后阵雨会比较明显。那东部地区旅游的话呢，是到了下午以后山头顶上有点云层，零星的降雨在傍晚的时候。可是到了礼拜天旅游不一样咯，因为这道封面开始要接近了。周日的下午随着封面的接近，从北到南渐渐的转为阵雨或雷雨的天气了。这次封面影响两天的时间，礼拜天开始接近，礼拜一的时候影响，到礼拜二的时候就远离了。所以周二呢我们天气就开始好转，周二周三好天气。但是呢到了下礼拜四，另外一道封面再度接近。来看看今天的温度了，先注意到外岛地区，前往外岛还是要注意啊，早晚比较凉，白天的温度还蛮舒服的，而且有点热咯，因为到了金门31了，澎湖不用说了，今天紫外线一定是在危险级呢。而台湾本岛部分呢，高温部分都在33度的高温，甚至台北市的高温还会再高一些哦。倒是东半部地区呢，最主要还是早晚的短暂雨，但是今天呢，山区的午后阵雨跟台北的午后阵雨相对的会比较偏多。来看看未来一个礼拜的天气，明天的天气好，出去游玩的话下午要注意会有塞巴猴现象，明天的塞巴猴会更多，平地部分都会下。但礼拜天早上天气好，但礼拜天中午云量增多，礼拜天的下午开始转雷雨了，因为最主要封面开始接近了，从北到南天气开始不稳定，周一的时候天气不好，但是周二周三天气转晴，很快的周四的晚上另外一道封面再度接近。所以在未来一个礼拜我们会有两次的封面接近。小叮咛提醒你两件事情，第一个，上午天气热，记得户外活动多喝水，外还要防晒，还有下午局部地区会有雷阵雨。